今天要给大家介绍的是一款兼具颜值和性能的机械键盘前行者 X75。首先来说说它的颜值，前行者 X75 的葡萄紫配色低调中带着一丝与众不同，给桌面增添了一抹独特的亮色。而更吸引我的设计是那块竖屏 LED 屏幕，这块屏幕不仅可以实时显示系统信息，还支持个性化显示效果，让我们的键盘从视觉到功能都不再单调。再加上 CNC 金属旋钮，让整体质感更上一层楼，操作起来也轻松流畅。X75 采用 PPT 双色注塑键帽，不易打油，耐用性更高。原厂高度的设计让手指自然贴合，无论是打字还是打游戏，手感都十分细腻舒适，让我们长时间使用也不会觉得疲惫。这把前行者 X75 搭载了黑马轴，这是一款触感顺滑、回弹干脆的轴体，它的触发压力为45克力，触发行程 2.0 毫米，总行程 3.6 毫米，能提供干净利落的敲击体验，按压反馈清晰，触底有力，非常适合快节奏打字和激烈的游戏操作，而且还很耐用，单键寿命可达7000万次，搭配上 X75 的多层降噪设计，让敲击声更加干净清脆，还能提供更舒适的手感。内部采用了波棱实心棉、RXPE 轴下垫和 EPDM 消音棉，外加超厚硅胶底垫，有效减少按压和回弹时的杂音。键盘的 PC 横向开槽定位板和 1.2 毫米 FR4 单键开槽 PCB 也为按键的稳定性和回弹性提供了有力支持。X75 支持3模连接，想要绝对的稳定时可以选择有线模式，而需要灵活切换设备时 2.4G 和蓝牙模式就能派上用场。延迟表现同样出色，有线模式延迟小于2毫秒， 2.4G 模式延迟小于3毫秒，蓝牙模式也优化到小于5毫秒，游戏和办公都能享受无缝输入体验。内置8000毫安时大容量电池，即使我们每天长时间使用，也不用频繁充电。搭配了1600万色 RGB 下灯位，支持多种炫酷灯效，还能随音乐节奏跳动，一下就带来了极具氛围感的桌面体验。总的来说，前行者 X75 是一款功能全面、设计精致的机械键盘，具有3模连接的灵活性、顺滑的黑马轴手感，还有全键热插拔和炫酷的 RGB 灯效。如果我们正在寻找一款能够提升日常效率又能带来游戏快感的键盘，X75会是一个非常值得考量的选择。